王妃，王妃，追兵已经甩掉了，这马奔了一夜，肯定是累坏了。我们在这里歇息片刻吧。也好，小心。 这道炼雨膳还有多远？应该还需两日。王妃，口渴了吧？我去找些水来。好。庞贵，这一路多亏有你，辛苦了。王妃，您这是做什么？要折煞庞贵不成？我的命，是你和那些暗卫，还有守城的江什么的命换来的。 王轩不会忘记。守卫王妃，本就是王氏暗卫职责所在。你多次救我于危难，你和徐姑姑，还有锦儿，都一样，是我的家人。有王妃这么说，庞贵就是死，也值了。 大哥，哎，锦儿姑娘，辛苦了，喝口水吧。哪认得着这个？我这就去河边饮马，在河里捧一掬，就喝了。那怎么行呢？昨夜赶了一夜的车，想必也累坏了吧？好好喝口水，歇一歇。这一路上，我与王妃辛苦你照顾了。 这一壶是我与王妃的，所以我们也有的喝。庞大哥，快喝吧。好，那庞贵便不推辞了。多谢景儿。 给马打些水来。河在那边。好，多谢锦儿姑娘。王妃。 水打来了，嗯，锦儿，昨夜我在众人面前那么坚定，可是我也不知道自己是对还是错，很多时候。 又有谁知道自己是对还是错？
前路漫漫，不知道还有多少劫难在等着我。无论怎样，我一定要找到大王。锦儿，谢谢你一路陪着我。王妃，口渴了吧？喝口水吧。